现代台语版圣经哀歌第5章。上主啊，求你为记得阮的造物，乐看阮所受的凌辱。阮的产业落伫生份人的手中，阮的厝体互外族人摕去。阮亲像无爸的孤儿，阮的老母亲像寡妇。阮连啉家己的水嘛着付钱，连家己要行的茶嘛着买。阮亲像颔棍挂担的牛，互人赶，落落野线，无通休困。阮着往埃及甲亚述投降，才食话饱。阮的祖先犯罪，担因嘛已经无伫咧啦。毋过阮煞因为因的罪受苦。做奴才的人管辖阮，嘛无人救阮脱离因的手。旷野有强盗，阮着冒性命的危险找食。阮因为枵餓发热，皮肤乌亲像火炉。妇人伫錫安受强暴，少女伫犹大的城镇受凌辱。阮的领袖互人吊起来，老人无受尊重。少年人受逼，话就无；囡仔因为歹茶跋倒。老人无搁伫城门口自执，少年人无搁弹琴作乐。阮的心无搁有喜乐，跳舞变做哀哭。阮的王冠对头壳落落来，阮犯罪，阮有灾祸啦。阮因为这个事心烦意乱，目屎互阮的目睭蒙雾。锡安山已经拍远，豺狼伫遐乱踅。上主，你永远存在，你的统治直到万世代。你是安怎一直袂记得阮？你是安怎常常去杀阮？上主啊，求你互阮回心转意，互阮回头归向你。求你换新阮的性命，亲像早时的日子。你哪通永远受气阮？你哪通永远去杀阮？